外呢，他们今年也很流行，就是像这种超短的，哇，超短的。那我会看到我们的内内耶。这个我不，我是不会啦。你会啊？那你就里面再穿一个小可爱啊！对对对，里面再穿一个小可爱运动的也可以。我是都不会照那个，最好是。我真的不会。你这个肩膀已经在你有看到我吗？不是，我说你刚比的时候，你的肩膀。哦，你说翻起来就会看到。对啊，你叫车的时候。一定会的。你说我现在用 APP 叫，就故意的。故意的，故意的。对，故意的，现在都是要露出一个，就是很像。小可爱那种感觉嘛，然后这样子，那比如说你要休闲感，当然你也可以配一个运动裤，运动裤一定是 OK 的，你可以配一个窄裙，有不一样的小小文青感，有甜美的感觉，有哦，对，或者是像 legging 对不对？ legging 一定也可以，对对对对，然后紧身，又刚刚上一集给我小姐，你有没有看到那位茄子小姐？芋头小，他就整个穿紧身的、啊，有我看到，但他妹妹超清楚的，啊，形容啊，我觉得我都觉得我要长针眼，就是你知道，好难受呀。这样像短版的，你就是可以配裙子或者是运动裤，那这个运动裤是旁边有一个破掉的。怎样？膝盖故意剪的，就是有一点造型，有点态度，就是不是那种很合身，很像要早上去很规矩的感觉，晨跑运动，就是至少我们有一点叫街拍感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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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有点那个感。那短版的，我觉得可能有些人会比较。身材的限制，就像你刚刚讲，比如说这样子会看到啊，或者是觉得我对我肚子比较没有自信的。另外，你可以选这种，哇，它是长的，但是它后面是有点镂空扭结，所以它的背后是这样露腰的哦，要露不露的啦，要露不露的，我把它放降你。对对对对对对，我就这样啊，对，就会有一种这种感，也是有一种就是文青感，所以镂空的还有另外什么？哦，这好舒服哦，这是春夏，但是你知道它这个就是斜裁，哎，对耶，它露腰，哎，露腰，露单边腰，哎，我这边很露，露，这边很露。就是短版的，半球都露出来，所以因为通常因为春夏真的很多这种的韩国，就是你这边开那边剪那边怎么样？所以里面没有，他们里面一定都会穿一个运动的，这个你可以就是扎进去，要不然你就是这边可以绑起来，要不然你就是可以绑在这边，其实就是不一样的。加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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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如果你觉得那个太短，它有前短前面，然后你可以这样子，后面可以扎起来，哇，也可以反过来穿。主要因为像那种反过来穿，我们保守的人对真的会那个。露后面，露腰，露腰穿也可以，要不然就是这个，它是斜的啊，这件好看。通常如果是有一些斜切的剪裁，大部分都是素色、素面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就会觉得，比如说是一个衬衫，就会觉得很花俏。它就是一个重点就好了，就是至少会让人家觉得哦，好像比较不一样，特别有质感。那比如说你就可以配上这个配在外面，然后其实这样可以。然后要不然就是配一个雪纺裤，那里面都是 T， 那这边会看到一点小小小的肉，这样就是一个可以出门，就是也可以的瘦子，对，没错，对不对 ？Amanda 从头到尾都斜眼在看你，真的是啊。那不然可以挑这个啊，就是本身都没有机会。主要是大家他穿这个就不伤啦，没有这样啷啷啊。有啊，这应该也是有啷啷吧？可能蛮贴的，偏贴身啊。哦好哦，贴身的不紧身。没关系，反正我们大家就挑我们自己适合，然后自己觉得喜欢的样子吧。然后先给阿曼达穿伤了以后，这样子。对，新的也有仿旧的感觉，是不是？然后又有仿旧的感觉。好，主要就是这样子。这是老板娘推荐的，今年韩风很流行的。